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Hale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Haruka。今日は元気です。今日も元気です。那我们今天在哪里啊？我们今天就入住了韩国首尔的 Marriott。Welcome to Marriott。我们在哪里？那么多 Marriott。啊，我们今天就在韩国汝矣岛的Marriott Executives Apartments。哎，你这样好吗？哎，那。这家 Marriott 跟平时的 Marriott 有什么不一样？这家就是像是 apartment 比较多，是常住的人住在这儿，所以你会感觉这里比较像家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那刚进来这个门呢，就是一个长走廊，它的就是客厅的区域了。我觉得 Marriott apartment 比较特别一点，就是它是有一个全功能型的厨房。就算任何厨具都有，你看这，第一个就是一个电饭煲，然后第一层，刀叉、小筷子啊、剪刀啊这种量具，还有那种黄油包、开瓶器，就是开罐头的，巴拉巴拉什么都有。那第二层就是各种厨具，我现在在韩国住的地方都没有这些厨具，好专业。哇，这个就好像对生活比较有。要求了哈，就是一些台布，还有烤箱的手套，榨柠檬汁，巴拉巴拉巴拉。然后这里就是一个嵌入式的烤箱，然后它其实是没有那个明火的，它所有都是用电磁炉，一共有两个锅口。这就是我最想吐槽的一个点了 ，Marriott 的茶包。我自己我很喜欢喝茶，然后我又不太会懂泡茶，所以每次住酒店，我最大期待就是他们的茶包。结果 Marriott Korea 用的是立顿红茶，没有，只是这家啦，我们这别家都是正常的。我没有说立顿红茶不好，我只是觉得，就第一次见到这种酒店是配立顿红茶，而且你看它的这什么是咖啡吗？而且它的奶精吧是这样蜷缩成这样的，所以你打开整个盒子就觉得它应该属于快捷酒店。其他地方都还蛮专业，你看这是包水的，这个滴漏的咖啡机感觉很专业，然后一个微波炉啊。其实我觉得很多人可能不用这个水池，他们下面就会直接有一个洗碗机。这个是什么？这就是放那个生活垃圾，可以让它除菌除异味那些。因为韩国对于垃圾分类什么的还挺在意的。那旁边呢就有这样移动的大冰箱，上面是保鲜，下面是冷冻。可以放很多东西，但它里面所有东西都不是免费的，这有 mini bar 的价格单。那它的价格就五星级酒店的价格吧，比如说一罐可乐，一罐250升的可乐是6000韩币这样的标准。但其实你看上面这些所有的柜子，里面基本上都是满的，都是有一个用具的。我们先来看这里，这里就是碗碗碟碟啊，你看咖啡杯啊、茶杯都在这里，然后。这里就放那种很大的烤箱可以用的那种盘，这里就是各种的杯子，水杯、果汁杯、红酒杯、香槟杯、量杯，应有尽有。那其实整个厨房我最爱的就是这个台子，就是很多电视剧都会有这个台子，我现在都不知道这个台子到底是干嘛用的，他们可能在这里切菜。这个台子在这个厨房好像一个孤岛一样。不是啊，你不觉得这样很方便吗？你煮菜，然后你在这里摆盘啊，或者是你在这里弄好了之后，别人就在这里拿。可能是我一个人孤独生活过。然后或者是你可以自己弄个 mini buffet， 酷，蛮酷的这里真的。然后厨房讲完了，我们就讲其他公共生活区的部分。你看这个柜子后面其实是一个大的洗衣机跟干衣机。刚刚讲过，就住这间酒店，很多人都是常住的嘛，所以你看你在自己房间里这样洗。又干净又卫生又安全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客厅，客厅我觉得它的配色还蛮大胆的，它两个沙发，因为你看它整个装修都那种木质的那种很暗沉的颜色，但客厅它是用了这种大红色跟大黄色的这种，我觉得还蛮可爱的。我觉得这个枕头是韩国传统的那种枕头，看这样里面是那种荞麦皮吧，然后边上有这种绣花，然后外面就是车水马龙，它景色没有很好，但我觉得还可以。不会吵就是了。然后你看它壁画的那个部分我觉得也蛮特别的，我刚刚摸了一下，它好像是蜡，就是蜡烛的那种蜡做的。然后这个部分我就觉得他们装修真的很像一个家，左边是卧室，右边是洗手间。卧室我觉得它做的真的很温馨，然后两面的大窗
就整个房间的采光很好。这一间酒店跟别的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我觉得是这个区域吧。我没有在别的地方见过这种镜子，我就在韩国见过这种镜子。有吧，一个比较小见了的，它是比较老式的嘛。因为我之前在一个很老牌很老牌的韩国饭店的洗手间，我见过这种镜子，让我很喜欢这种到处都是窗户的这种感觉。这沙发我也超爱，它就很像以前的那种贵妃椅还是贵妃榻那种。然后这里是他们的衣柜，这里面会有一个保险柜，我想浴巾啊、风衣篓啊、拖鞋都在这里。而且我觉得它这里比别的地方环保，是很多酒店的拖鞋都是用胶，就是用那个塑料袋包着的。你看它这里拖鞋就直接摆在那里的，嗯，所以我觉得它还蛮环保的。那我们现在就去看一下洗手间，我很喜欢这间洗手间，就觉得它采光很好。啊，好搞笑！你退步吗？没有。Anyway， 我们重新再来。你给我出来！Meryl 他厕所用具就是洗护用品还一直蛮有名的，像他的 soap bar 真的超好闻的味道。哎，但它形状也特别，我看一下，它味道是 aromatic wood， 它味道应该是 orange and tangerine 啊，形状是这样。这也是它跟其他酒店不一样的，就是你看它这种都是这样一罐一罐的给你，所有洗护用具都在这里。哎，但是它真的是一个环保酒店，它没有给任何的牙刷和那个 sponge， 嗯，都要应该都是要自己带的。但是我想知道怎么洗啊？原来这是淋浴的地方，这是泡澡的地方。我一开始还想说，为什么水在这里，然后要在这里洗吗？你看外面，就还蛮奇妙。你晚上在这里泡澡，然后外面万家灯火，你就在这里面泡着澡，吃着炸鸡。为什么？韩国，你不吃炸鸡你干嘛？ Oh! 那我们的 room tour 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你觉得如何？我很喜欢，因为我很喜欢有厨房的地方，就因为你有时候你不想出去吃，可以有这个机会给你煮饭。它跟别的酒店一样吧，就是也有泳池啊、gym 啊、sauna 啊，这样的话就已经我觉得很完美了。还有我觉得它的位置也不错，这间酒店在韩国首尔的汝矣岛，它离国会很近。你会去国会的吗？嗯，就交通算便利吧，就是在首尔的中心。哦，不过它的确是的，它楼下就有那个机场巴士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下次来韩国首尔的话可以试一下住这家酒店。或者你也可以评论告诉我们你们平时来韩国是住的哪一间酒店。那今天这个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帮我们给个 like， 并且评论关注转发这个影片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哎，你这很自恋呢，你腿好短，是1:1身，好骄傲。我为什么听到骄傲的语气？